星越 L 夏季空调怎么开，既省油，制冷效果又好。今天这期视频教会你，车友们记得点赞收藏。首先我们进到车内，打开空调操作的界面，把这个温度调到20度左右，不要调太低，因为调太低的话，我们压缩机的功率会比较大，这样子油耗相对来说会比较高。第二个就是把自动空调给它关闭，因为自动空调的制冷效果并没有那么好。接下来我们把空调调成内循环，这样子的话，车内的冷空气会停留的时间会久一点。然后如果说你坐的人比较多的话，推荐是每隔半个小时或者是30-40分钟把它内外循环切换一下，这样子的话里面就不会那么闷。然后风量的话给它调到3档或者4档，如果说制冷效果稳定了之后，你调到2档也是可以的。接下来就是风向的一个调节，风向调节我们尽量给它调成朝玻璃吹或者是朝脸吹，千万不要给它调成朝脚吹，因为我们的冷空气都是从上往下降的。这样朝玻璃吹的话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太阳打过来，它的光线温度会变弱，所以说我们车内的温度也会渐渐的会变低一点。那如果我们刚上车的时候想让温度快速下来，除了 APP 里面的急速降温，这个空调界面这里还有一个快速降温的一个按键，你按一下的话，车子空调会以最大功率去运行，这样子的话降温就会比较快。学会的车友记得给晚春点个关注，晚春会持续分享我们星越 L 的一些用车日常、用车经验给大家。